有些电工呢，猪鼻子的插大充到什么大小？那我们这种380伏的电机都不会改为220伏。那我们家里面呢，只有220伏的电源，还有呢这个380伏的电机。那我们如何把这个380伏的电机给它改为220伏？很多人都不会改。昨天我们家里面呢，只有这根火线，这根零线。那如何把这380伏的电机给它改为220伏？那这是我们3项380伏的天，那它是3项380伏电机。那我们如何改？其实改的方法特别的简单。那对于1.5千瓦的3项电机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呢改为220伏。那改的时候呢，我们还需要找一个电容。大家看，有这个电容之后才能改。如果没有这个电容，那我们无法改。现在我们直接呢来改一下。我们把这个电容的2根线呢，接到我们这个电机它的任意2项。我随便怎么样接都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样接上，大家看到没？那这样呢，我们就接上了。然后我们在这个开关上怎么样接？那它里面有一根火线，一根零线。我们接的时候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给大家简单的来做一下演示。大家看，那我们如果这个是火线，我们火线出来之后呢，接到我们的这个端子上，中间这个端子上，我们直接呢这样给它接上。我给大家简单的来做一下现场演示。大家看，我们这样接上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找一根零线，这个线呢，我们找零线，零线我们从这个开关出来之后呢，接到没有电容的这个线上，大家看，这样接上之后呢，当我们合闸的时候呢，这个电动机它就会开始转动。如果我们想要它反转，我们该怎么做？我们把这个零线呢接在这个部位不动，把这个火线我们接到电容的另外的这个端子上，拆下来之后呢，这样接上。当我们合闸之后呢，这个电动机它就会开始反转。这就是我们3项380伏电机呢改为220伏启动的方法，非常简单，分享给大家。